人，每一个人都在寻找幸福，这件事太重要。我用尽一生追着幸福跑，他们说要飞得更高，幸福就在天涯海角，可我怎知道要到哪里找？从前我总是看不到，现在的我终于明了，顺服你，指你，幸福就来到。拥有你真是太奇妙，耶稣就是我的主，我生命已经被幸福围绕。你就是我这一辈子最寻的奇妙，人人想要的幸福就在你的拥抱。我要高举我的双手，向着你奔跑，你的喜乐、平安、祝福全然领导。你就是我这一辈子追寻的奇妙，人人想要的幸福就在你的拥抱。我要紧紧将你的心拥在我怀抱，你的国度、权柄、荣耀全然领导。我不用再找，我已经找到。接下来，咱来唱《成为神迹的器皿》。咱的上帝是带咱脱离黑暗、进入光明的上帝。咱来唱《成为神迹的器皿》。主耶稣，你叫我出黑暗，如奇妙光明，像是独特的微努力，我是新造的人，以看为宝贵，献上为你所有。主耶稣，主耶稣，你叫我出黑暗，你如奇妙光明，像是独特的微分。基督里我是新造的人，以看为宝贵，献上为你所有。让我成为你神迹的器皿，被拣选族类，君子的祭司，圣洁的国度，属神的子民，来宣扬主耶稣彰显神的荣耀。我成为心的眼睛看见心的盼望，用你的大能和爱来充满我。我要传扬主的爱，让世界更美好。主耶稣，主耶稣，你叫我出黑暗，如奇妙光明，像是独特的微分。在基督里我是新造的人，你看为宝贵，献上为你所有。让我成为你神迹的被拣选族类，君子的祭司，
能和爱来充满我。我要传扬主的爱，让世界更美。让我成为神界的器皿，让我成为你神迹的器皿。你拣选出类君尊的祭司，圣洁的国度，属神的子民，来宣扬主耶稣彰显神的荣耀。充满我，我要传扬主的爱，让世界更美好。我要传扬主的爱，让世界更美好。接下来，咱来唱《打开天窗》。愿我的祷告路向陈列在你的面前，没有黑暗势力可以摇动我的信心。愿我的敬拜到你面前，蒙你悦纳。天使天君屈膝，夫妇敬拜在你宝座前。打开天窗，打开天窗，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愿你充满你的荣耀，你的同在在这地。打开天窗，打开天窗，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我们只要你的荣耀，你的同在在这地。在这地，在这地，在这地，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
耀，你的同在在这里。打开天窗，打开天窗，愿我的敬拜打开天窗，我们只要你的荣耀，你的同在在这里，在这里，在这里，在这里。愿我的祷告录下，愿我的祷告录下，愿我的祷告录下，愿我的祷告录下。愿我的祷告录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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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愿我的祷告。愿我的祷告录下，现在你面前，打开天窗，打开天窗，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愿你充满你的荣耀，你的同在在这里。打开天窗，打开天窗，愿我的祷告打开天窗。在这里，在这里，接下最后一首，咱来唱《愿》。咱用这首歌来诚做咱的祈祷，为着咱的国家，为着咱的社会，为着咱的家庭，为着咱的教会，咱诚心来祈祷。咱来唱《愿》。咱首先为着咱的国家，为着咱的社会来祈祷。We want it.
我信心祈祷，愿主的经历那更全的偏照，为阮的社会，我强比早找。愿主的我命，临到完全台湾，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康临，愿颂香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恩望甲喜乐，永远定阮心中。接续，咱为着咱的家庭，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为阮的家庭。我信心祈祷，愿主的愿力那更全的偏照，为阮的教会，我强比早找。愿主的我命，临到着长教会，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颂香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恩望甲喜乐离开阮的心中。愿全灵阿爸天父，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颂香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恩望甲喜乐，永远定阮心。愿全灵阿爸天父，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颂香甲悲伤，离开阮的心中。愿全灵阿爸天父，愿你可降临，愿恩望甲喜乐，永远定阮心中。请咱闭目心，接续咱的礼拜。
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感谢你，伫列邦的中间唱歌讹乐你，因为你的慈爱大到拄天，你的诚实到穹苍。上帝啊，愿你管大搬过遮个天，愿你的荣光搬过全地。即时，请咱做伙来吟圣诗57首，愿大家讹乐上帝，以施恩直到万世，以人民常常发现到永永远远改变。请起立吟全首。请咱由原徛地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拉多任内受苦，顶14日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们，请坐。大家即时，请咱做伙来献开启应文36篇。启文36篇来启应上帝话语。心内送香的人有福气，忧闷的人有福气，温柔的人有福气，咬喙焦行无义的人有福气，怜悯人的人有福气。
清气心肝的人有福气，互人和平的人有福气，为着义捌受困苦的人有福气，为着我人遮软骂你、困着你、诽谤你万项的歹，着欢喜快乐，因为恁伫天里的报赏是大的。即时，请咱做伙搁来吟圣诗286首。主爱的爸，所疼的主，求赦阮得罪你，搁赏赐阮心神正义，互阮用圣洁服侍你，心存敬虔吟诗。请坐咧吟全首。请咱做伙压头来祈祷。亲爱天父上帝，感谢你听阮，搁保守看顾阮，每一工拢有赐你的平安，甲阮三角同在。感谢你拣选阮，互阮会当认捌你，成做你的囝儿，将这一生上好的祝福赏赐互阮。求主圣神开阮心灵的目睭，通过你的话语来教示阮，互阮通亲近你。求你怜悯阮，赐福阮，求你的面光照阮，互阮知你的道路，引带阮一生无偏离你所要爱阮行的路。也求主你赦免阮伫有意或者是无意中所犯的过失，圣神常常光照阮，
互你的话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这是俄勒请信歌队。
是，请咱做伙来恭守上帝的话。咱要来看圣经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圣经耶利米书旧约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讲，我袂捌创造你伫腹肚内的大身，我捌你；你未出胎的大身，我分别你做圣，设立你做列国的先知。我就讲：孩啊，主耶和华啊，你看我袂晓讲，因为我是囡仔。总是耶和华对我讲：你毋通讲我是囡仔，因为我既有找你，你就去；我既有吩咐你，你就讲。第8节，你无伫惊因，因为我甲你伫地，要救你。这是耶和华讲的。耶和华就伸伊的手摸我的喙。耶和华甲我讲：你看，我有将我的话下伫你的喙。看，今仔日我设立你伫列邦列国的顶面，是为着要培出、要拆毁、要败坏、要倾倒、要建立、要栽培。以上正道上帝的呼召，请阿韵尤命牧师。Selamat si mubalai rawin。我是泰雅族，所以我想先用泰雅的古调跟庄牧师还有众弟兄姐妹问安，大家平安。很开心，能够有机会到贵教会一起来分享上帝的话。坦白讲，当我确定玉山神学院的助理跟我说你安排到竹堂教会要去讲道的时候，我的内心感动不已。你们可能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感动不已？其实去年1月，我从原乡到彰基做院牧的工作，那台语真的非常的没练定，所以我就必须要找机会，怎么样让自己可以学台语。所以我就是上 YouTube。那今年就很特别，因为这个疫情，我们发现教会界就连医院整个生活的节奏跟步调都大大的改变。就有一次在 FB 当中，我就看到竹堂教会主日讲道。那因为庄孝顺牧师是一个非常应该是说神学教育底子非常深的人，也曾经到泰中来分享过培灵跟一些福音文化的课程，所以我们都对他有印象。所以我就想说，来听听看他的分享。那在当中，我就好像也成为了他的学徒，也成为了他的会友，好像跟竹堂教会是同一个分子一样，就很喜欢在他的主日讲道当中跟他学台语，那也听讲道。所以要跟庄牧师说，谢谢你让我免费教学。好。我觉得更值得感谢上帝的就是，正当全球受武汉疫情的笼罩，但台湾却能够在这数日的当中零确诊。但很可惜，有2个好像出国旅行回来，有2个又是确诊的状况，疑似的状况所以让台湾又开始有一些的紧张。但不管怎么样，成为台湾人真的是一大福气。更是一个上帝的恩典。我相信在防疫的过程，不管是从上位者，一直到医护人员，那甚至是到我们社会大众，我们藉由同心合一，去守住这一个防疫的原则，所以我们得到了一个很好的、有效的防疫。虽然当中还是有许多的小插曲，但小而美的台湾却能够在超前防备的状态里面，最后被称为防疫模范生。真的成为台湾人，我们值得向上帝感恩，也觉得非常的骄傲。那5月份是一个特别的月份，虽然还是在防疫期间，但是带着幸福的脚步。那其实一大早，我送我的另一半，就是我们台中的干事，他是到元斗教会，送他下车之后，我就赶过来。每一次当我们为5月份为玉山神学院的纪念主日
来分享、来请安的时候，坦白讲，对我们来讲是一个还感恩债的机会。因为在那个学校接受培育，那也透过众弟兄姐妹的奉献，去造就无数个原乡的牧者，在我们自己教会的一个需要上，成为一个愿意宣达传扬福音的工人。所以要再次感谢福堂教会的牧长还有弟兄姐妹，给玉山神学院一个机会。虽然还是在防疫的状况，但你们的爱跟包容，也让我有机会再次来见证说，为什么我可以成为一个上帝的仆人的一个真实的生命的故事。所以今天早上，我想要透过以上帝的呼召来见证这位爱我的上帝。那今天的经文特别讲到的是先知耶利米的信息。那我们来思考，为什么上帝要拣选呼召我们？这个呼召对我们的人生信息带来了怎么样的影响力？好，如果我们从当时耶利米的环境来看，拣选这个呼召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但是如果我们从今天的经文清楚地看见，在说明原来上帝的拣选跟呼召不在于人，而是在上帝单单的爱的时候，我们才明白，人若不透过上帝，我们算不得了什么。只有上帝亲自的呼召跟拣选。今天的主角先知耶利米，当上帝呼召他的时候，他因为年纪轻，他很害怕，他想要拒绝，他不想成为一个被上帝呼召的人。但是上帝坚决地表明他的态度。那这个坚决的态度是怎么样呢？那第一个，上主说：“我已经选召了你。”是上帝亲自呼召耶利米。好，第5节他说：“上帝说，在我赐生命给你以前，我已经选召了你。你还没有出生，我就指定你做万国的先知。”阿玉牧师是出生在一个非常漂亮风景的地方。有没有吃过水蜜桃？有哈，对。那我就是住在桃园复兴区最后山，就是拉拉山的一个小小的部落，出产水蜜桃，风景非常宜人美丽，空气又很好的一个环境哈。那我小时候，原乡的差距真的差距很大。那我出生在一个基督化的家庭。那我在小时候，我记忆最深刻哈，我爸爸唯一的交通工具就是欧多拜。一个感冒，如果要从嘎拉赫部落到下巴林，就是所谓的医务站，我们就要骑摩托车1个小时20分钟。那医务站也还算是拉拉山的一个后山的点，所以每一次我印象很深刻。如果我爸爸其实要带我们去看病，你如果要照原路，就是开1个小时20分钟的路程。但我们那时候就有所谓的高铁，那个高铁就是流笼。我爸爸还要把那个摩托车架到流笼上，我们人也要坐上去。但是那个流笼是有屋顶的，不是这样，它是有屋顶的。要从这一座山溜到对面的一座山。其实回想过来，你现在叫我做，我真的没有胆子做了。可是当时觉得是一种幸福的事情，因为爸爸在，你觉得爸爸都上去了，我还怕什么？那是一种安全感。那我成长的环境也是全台湾唯一一个有所谓温泉瀑布的部落——嘎拉赫温泉。好，那一直到现在还没有开发，应该是所有台湾有温泉的地方唯一没有被开发的部落，所以还是保有那种山林的味道。有机会如果要去野外礼拜，可以走看看。好，在那个成长的过程当中，环境非常的好，父母亲在一个有爱的信仰当中培育我，我很幸福。但是一直在我的心里面很纳闷，比我大7、8岁以上的姐姐，我觉得很奇怪，就是当他们进到国中，甚至还没有国中毕业，要高中这个阶段，为什么一个一个不见了？我很好奇。
而且不见之后回来，都是浓妆艳抹，然后打扮得非常靓丽。当时只觉得羡慕，哇，怎么姐姐这么漂亮？可是很好奇，为什么他们这个年纪会是这个样子？后来我就问我妈妈说：“这些姐姐怎么了？”我妈妈就跟我讲，这些姐姐是因为他们的父母亲穷怕了，把他们卖到雏妓院。我后来才明白，连我自己的堂姐，3个长得都很漂亮，一个一个也因为这样的状况卖到雏妓院。所以我妈妈从小就告诉我，不要羡慕光鲜的亮丽，你要羡慕的是你处在一个基督化的家庭。我以为在爸爸妈妈的爱，在一个有虔诚的基督化的家庭，我就可以很平安、很快乐、很幸福的长大。没有想到国小5年级，我的父亲因为肝癌，你知道从拉拉山要到长庚所谓比较大的医院，你至少要开车3个小时。那我们的家庭环境并不是这么富裕，也没有办法，所以呢，爸爸发现肝癌的时候，其实也癌末，所以我国小5年级，父亲就肝癌去世。但是那时候觉得妈妈还在，应该不用怕，因为妈妈是我灵性的导师，是影响我一个很深的一个母亲。所以5月份每次要为玉神来募款的时候，也再次让我去思念这一位有信仰的母亲。那爸爸过世之后，因为我还有一个1岁多的弟弟，你知道我国小5年级，每次看着我妈妈背着那个1岁多的弟弟去山上套水蜜桃，去果园工作，我有一种觉得妈妈好孤单。可是我妈妈常常告诉我，你心里面有什么问题，跟上帝祷告就好。我很单纯哦，国小5年级，爸爸过世没有多久，我跟上帝祷告说：上帝啊，你能不能再为妈妈预备一个好的伴侣陪伴她？因为我觉得她好孤单。很奇妙，我妈妈身高168，不像我，我才152，所以她是模特儿的身材，脸蛋差不多。如果我遗传像她一样的话，我可能去当模特儿，不会想当牧师了哈。开玩笑。可是就是因为她真的长得蛮漂亮的，所以爸爸过世1年后，就有6、7个男士到家里来提亲。1年后有6、7个。可是很妙，就是其中就一个让我觉得他好慈祥，我说不上来的吸引力。我就跟我妈妈讲说：“妈妈，我觉得这个不错呢。”我妈妈就笑了一下，结果没有想到，她最后真的改嫁的对象就是这个后父。后父是加拉教会的长老，那他也非常的爱主，所以也很接纳我跟弟弟成为他们家人的一份子。没有想到，那他自己本身也有3个孩子，因为他第1任老婆过世，所以他跟妈妈就再婚。我想说，从此以后我应该生活可以无忧无虑了吧？有爸爸了，有妈妈了，应该从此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但没有想到，上帝又跟我开了一个玩笑。妈妈改嫁不到2年，她因为大肠癌过世了。青春期你知道吗？青少年，你父母亲没有在你身边的时候，其实你对未来是你不敢想，你甚至觉得你活着干嘛？我曾经也跟上帝说：“你都把我爸爸妈妈带走了，那我活着干嘛？你能不能也把我带走？”其实我在国中的阶段也曾经一度也想说，干脆就跟着爸爸妈妈离开，活不下去了。我觉得我人生没有意义，因为爱我的人，生我的父母亲都不在了，我活着干嘛？我曾经跟上帝说：“你就让我走吧。”可是每一次在学校，还是不在就是不在家里的时候，就是在学校或是在哪里，只要有一种很消极的意念涌入心头，你就可以感受到，原来我们所信的上帝，他真的无孔不入。我有6、7次这样的想法，每一次就是有人会打电话给你，不是教会的牧师，就是团契的青年，他们就会告诉你说：“哎，你好吗？哎，我昨天梦到你，哎，你好吗？你今天就是说我好想念你，你在学校还好吗？”
因为他们也知道，父母亲的离开可能对一个青少年成长的孩子是蛮大的一个压力跟害怕。但我印象很深刻，在我妈妈离开的时候，其实阿公阿妈都希望我也回南投，可是我的后父跟我讲说，当你妈妈嫁给我的时候，你就是我的孩子，让我来照顾你吧。就这样，我也傻傻的，我就相信他，然后就接受了他的照顾，一路上他也培育我长大。我印象国中的那一个阶段，有一次我去参加所谓的灵修营，在那一个迫切的祷告里面，我听到一个很清楚上帝对我的声音对我说话。他跟我讲说：“孩子，你只有一生服侍我，你才能够感受你生命的不一样。”他说：“你一生服侍我，我会让你在未来的时空中，你一定会跟你的妈妈相遇。”是个很清楚的声音。我国3的时候，我因为这个信仰的经历，我告诉我自己，原来只有走上服侍上帝这条路，才能够弥补我心中的空缺。我就跟上帝说：“好，我愿意回应你。”可是你知道吗？我后父他自己有3个孩子，他在照顾我跟妈妈带过去的孩子2个孩子，那他的老婆又没有了。你说他怎么照顾5个孩子？其实经济压力是非常大的。所以我国中毕业，我能够敏锐到这个后父的辛苦，我就跟他说：“我先去工作好了。”1年，然后去幼稚园当所谓的助理，帮忙接送孩子，薪水不高，但就是也很享受边工作，然后看见自己原来可以靠自己的辛苦努力，也可以养活自己的那个生命的经历。可是神的灵还是催促，或许他觉得不要让我再浪费那么多的时间，赶快去读高中，赶快去读神学院。于是我就跟后父说，时机到了，我要去读高中，因为我要完成上帝在我生命的呼召。我高中去选择了一个全台应该是算最便宜的学校。有听过雾社仁爱高农吗？听过哈。我那时候去读的时候100块有找，我的学费交100块，因为其他都是原住民补助，还会退你5块钱，可以买科学面。我就选择那个学校，因为我不想给我的后父压力。可是神的恩典很够用，在那个学校的阶段当中，神就预备了团契的辅导。那雾社教会的牧师王荣昌牧师那时候还在，那师母也是很努力的陪伴。他们知道我的环境，也知道这一条我要为上帝献身的路，所以常常会辅导我，然后陪伴我，所以很顺利的就高中毕业。那高中毕业进到神学院，哇，我以为应该就可以一帆风顺哦，进神学院无忧无虑。但是一进到神学院才明白，学费很高啊。我那时候进去，其实本来是读教育系，结果不知道怎么样，上帝又跟我开了一个很美的玩笑，那就是透过我们的牧师，我那时候报教育系，可是没有想到去考试的过程当中，突然被音乐系叫去，说去试唱。我想说，教育系也要试唱，我说好特别。一唱完，他就说恭喜你录取音乐系。整个人生就是很多的很微妙的这种，我觉得是神带领的奇妙的恩典的奇迹。我读完音乐系到教会实习的时候，我才明白，哇，原来音乐系在教会实习是非常非常被善用的一个科系。那也一样，我没有学过钢琴，从头开始练，当然也很努力。所以音乐系毕业之后也当了师母。可是你知道，在读神学院的过程，其实我最害怕的就是开学，因为开学就是要缴学费嘛。可是我有一个非常有信仰、非常有爱的这个后父，我人生当中他给我一个最大的一个天父爱的形象的一个角色。我每一个学期去学校的时候，他永远手中只拿了1万块。
可是你知道我们读玉山神学院的音乐系，每一个学期至少要4.5万到5万，不包括书费。我心里面就会想说：哦，主啊，这个要怎么去读书啊？这个其实心里面会有很大的征战跟冲突，因为不好意思欠学费嘛，所以我也会抓住在学校打工的机会。神也很妙，每一次我只要申请打工，我就有机会可以打工。但音乐系毕业又读了研究所，一路走来这个7年，我真的要感谢上帝说，若不是透过众弟兄姐妹，特别是在每一次到各教会去募款、去做御神主日的募款的事工当中，每一个弟兄所摆上的爱心跟奉献，其实真的可能就难以看到站在你们面前的阿运牧师。每一个学期的1万块，老师常常告诉我，你只要认真成绩好一点，不要太差，至少80分以上，你至少其他这个部分一定有奖学金可以赞助你。我就这样，又是傻傻的，好，我努力。7年来，爸爸给我的永远就是1万块，但那个不足的，是超过不足的，却是透过你们众弟兄姐妹各教会的爱心的奉献跟付出。在玉山神学院读书的过程，其实我看到有很多跟我相同背景，甚至可能比我还惨的原住民的青年。但也就是因为在这个爱的过程里面，我们看到弟兄姐妹的奉献成了无柄鳄鱼的祝福。所以今天能够透过上帝的安排，让我有机会来为玉山神学院募款，其实就是再一次唤醒我带着一颗感恩的心，不断的去回顾当初神呼召我生命的经历。你以为你什么都没有，但是神量给你的却什么都有。人的意念非同上帝的意念，原来上帝的呼召在我的生命里面早已经有他美好的旨意，拣选我，也让我能够有机会在原住民的社会跟教会里面尽一份心力。第5节，耶利米说：在我赐生命给你以前，我已经选召了你，你还没有出生，我就指定你做万国的先知。一直到现在，我感恩上帝用他奇妙的恩典呼召我、看顾我，一直到装备成他的仆人。这是我的后父。去年我1月7号从原乡的教会转任到彰化基督教医院做院牧，上帝又让我经历到一个很痛，但却是难以去诉说的经历。就是在我要进彰化基督教医院工作的前一天，我的后父因为心肌梗塞就过世了。哇！一个重要的日子的前一天，哀伤的事产生在我的生命中。但是我不忘记这位后父永远给我的一张面孔，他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正能量的人。他常常告诉我，发生这些事情，如果是耶稣，他会怎么想，他会怎么做。他一定希望你永远保持正能量，用勇气去面对你的人生。这是常常他告诉我的提醒我、给我鼓励的话语。所以在前一天他离开，但是心中所唤醒的话语却是告诉我，你永远要保持正能量。所以很喜乐，也很感恩上帝，原来每一个苦难、每一个人生的过程，如果都是上帝所允许的，神要让你在这个当中学习什么功课。那在第2处，我们看到上帝坚定的意念，他亲自呼召你，而且他说：我要差派你到人的当中。第7节，耶和华对先知耶利米说：你不要说我是年幼的，因为我差遣你到谁那里去，你都要去；我吩咐你说什么，你都要说。
就这样，我带着感恩的心，从原乡的教会牧会12年，走到医院，用体验更不一样的关怀事工。那其实我在还没有来彰基之前，我12年，好，前4年是回到母会随夫，怀着一个感恩的心去协助教会的服事。但因为封牧，我就离开，回到离母会比较近的，叫做比亚外教会。我在这个地方牧会8年，可是这个生命的经历，这个服事的过程，又是让我感受到神恩典的伟大。你知道我所牧会的教会才15户，15户，大大小小不到100人。周间在那个教会当中，动物比人还多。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因为部落的族人很多人在养鸡嘛，养狗啊。可是你如果在教会牧会的过程里面，其实周间礼拜1到礼拜5，青壮年都要出去工作，留在部落的人数只有22个人。因为山上的工作有限，所以青壮年几乎都到都市工作，但假日就是都会回来，还有那种归属感，会回到教会服侍。所以在这个教会牧会，我曾经跟上帝说：“哇，周间22个人，这个要怎么牧养啊？”但是神说，每一个生命都很重要，而且在牧养的过程，这些对象2/3都是长辈。剩下来的就是隔代教养的孩子，甚至是青壮年的爸爸妈妈为了工作，财力也不够，所以只能把孩子放在山上，让爸爸妈妈照顾，而他们就放心的到都市工作。虽然是这样，在这个牧会的过程，我经历到上帝神的大能，怎么样去在这个小部落行神迹。我们教会有一个长老，他叫做林娜长老。我刚过去的时候，他因为是在一个家庭婚姻暴力的环境，然后夫妻，他那时候那时候他嫁到另外的部落，然后夫妻就常常酗酒，常常拳打脚踢。那有一次他先生因为意外，结果就过世，所以双重的打击让我们这个长老顿时不知道可以靠谁。结果呢，罹患了严重的精神分裂症，带去医院给医生看，说哇，他这个要拿重大伤病卡，因为他的精神分裂症太严重了。所以他最后就回到娘家，就是比亚外教会，投靠他的母亲，投靠他的家人。那教会就是因为小，人数少，所以我们就像家人一样，我们常常陪伴他，一起祷告，然后家人也是用爱接纳他。你知道没有多久，过去原本在马路上指挥交通，常常胡言乱语，控制不了的一个人，却在教会的爱、祷告跟上帝的大能当中，他最后成为了教会的长老，也成为了部落的领长。所有部落的事务交给他，他公关能力非常的强，连医生都不敢相信，怎么可能？但上帝的大能，若要行神迹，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另外一个我的教会的长老叫黄平，她也是一样，当她嫁给她的先生，好一些时间，医生就跟她讲说，你得了不孕症，你很难做妈妈。但她又是一个非常有爱跟信仰的人。她怎么样，你知道吗？她的妯娌都是护士，她知道他们有专业的能力，需要工作，也需要养育儿女。她就说：“我来帮你们顾孩子，你们就安心的去工作吧。”12年来，她陪伴、她照顾她妯娌的孩子，被照顾得很好。结果12年后，神为她预备了2个很可爱的小女孩，她也成为了2个孩子的妈。我才明白一件事情，原来上帝让我们在服事的过程里面，是为了要去用爱去见证神复活的大能，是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的生命经验。一样，我说平常在陪伴你在原乡部落的这些都是长辈，我跟上帝说：主啊，
我的智慧很有限，这些老人家当他们一个一个走，但是这些留下来的，我可以为他们做什么？没有想到，也搭上了一个计划，就是文化健康站。我们就设立了文化健康站，来陪伴部落的长辈，然后也到邻近把一些非原住民的长辈一起带到教会来，拓展福音的事工，也影响这些原本不是基督徒的这些神所爱的孩子，最后因为在这个爱的团契里面成为了基督徒。刚开始很辛苦，阿育牧师都要用我的老爷车，跟另外关怀那我们工作人员的老爷车去载他们，可是载的有限。没有想到有一次在接待游客，因为我们那边的风景也很漂亮，我们就是接待他去走步道。那在边走步道的过程呢，神也很妙，我们就在分享部落的一些事物。原来我们在接待的过程里面，有一个是福伦社的社长，他听见了我们的故事。那个接待完毕之后，他只留下一句话，他说：“阿育牧师，明年你等待好消息。”我就说：“好消息？”我还在想到底是什么好消息。隔1年后，他就带着福伦社的这一群舍友们，把富康巴士送到部落来。那因为用心的陪伴，才15户哈。蔡英文总统既然为了文化健康站，看到一个小的部落可以去见证，因为爱把果效做得蛮有见证的一个小小的部落，他很好奇，所以为了文化健康站跟那个长照2.0的事工，亲自到我们的部落来。我印象很深刻，当时22个人，大概19个是长辈，那再接其他外边的老人家。当他们那一天总统一大票的长官要来的时候，人数都比我们还多的时候，老人家害怕躲起来。他说：“怎么他们的人比我们还多？这个那么恐怖这样？因为随队的有很多是警察嘛，他们以为发生了什么大事。我说不是，不要紧张，因为他们要保护总统。”结果总统一个为他们握手的时候，哇，老人家就讲说：“哇，我今天不要洗手，我1年都不要洗手。”他说：“真的是特别的经历，我们这个小小的部落怎么可能会握到总统的手？”可是你知道，当下的服事对我来讲，只能说哈利路亚，赞美主。因为原来每一个服事的历程当中，不是靠自己，而是当你顺服被上帝所用的时候。原来神也预备他丰盛的恩典，像云彩般的见证，让你去经历他的大能。所以当我读到标杆人生华克里牧师他说：“我究竟为何而活？我如何分享我的人生信息？”的时候，我重新去回顾，我才明白，原来上帝让我们去见证他，就是在还没有信他的时候，或者是在我们信他之后，然后我的生命有多大的改变。我经历上帝之后，我有多大的突破？在我们的人生里面，神也允许一些事情让你去经历，但是这些失败的过程，或许这些金钱缺乏的过程，或许这些忧伤沮丧的过程，或许在等候的过程，在病痛的过程，在失望的过程，甚至在牧会里面，可能也因为人际、教会甚至家人。有一些意见不同，有一些批评带给你一些冲突的时候，神教导我们的功课是什么？原来神都允许，是让我们学习怎么样用他的眼光来看。最后，神也愿意按照我们每一个人不同的恩赐，给予我们生命热情。我相信神说：“若是善良的目的，热情总是好的。”不管任何的事工，万事互相效力，为了见证这位神。善用神给你的热情，然后持续为了福音的缘故，把福音传开来。所以罗马书10章15节说：“若没有奉差遣，怎能传道呢？”如经上所说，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何等佳美。我就回顾，我以为我在原乡牧会应该这样就好了。好，教会也好不容易已经也培养了默契。也觉得很安定了，就这样，然后甚至很多的长辈说：“牧师，你就在这边，一定要陪我们到退休哈，这样，因为谢谢你爱我们，谢谢你陪伴我们。”
我也以为这样就足够了，可是没有想到，上帝又为我开了另外一条路，就是在去年能够进到彰基，其实也是因为我们的院牧的主任曾经打电话给我说，你想不想来挑战一下医院的宣教人生？我当时还笑他说，我怎么可能，我的语言不行。我说你们都是知识分子，对我来讲我好有压力。我说怎么可能？可是当我拒绝他之后，神的灵又在心里面一直感动，一直感动。你以为你是靠着神在服侍吗？神就不断透过圣灵一直在我的内心跟我说话，说：去，为了上帝的缘故去，得不得时都在于神，但你要为上帝图谋大事，去爱那些受苦的人。进到医院，真的我发现跟原乡牧会很不一样，因为我负责的是中华院区一群安宁病房的患者。常常你今天关心他，明后天他可能就走了。不像原乡，可能像家人，我们还可以维系那个情感团契的生活。可是，在医院，人来的快，去的也快。可是神却不断的在内心里面感动说，即便他们来得快，去的也快，神给你的热情还是不能减。今年因为疫情，其实我们在中华院区2楼每一年都有所谓的庆生会。那我们2楼那个第二康复的护理长，他会买蛋糕，会邀请他的家人一起庆生。可是因为疫情，什么都不行，探访也不行。然后我就跟关怀师说：“那怎么办？这些患者又不能吃蛋糕，因为他们都是气切不能说话的人，家人又不能来探访，我们能做什么？”后来我们就突发奇想，我们就自己做蛋糕卡片，我们还是照去病房为患者祷告，为他唱生日蛋糕，但是记录下来之后寄给他的家人，让他们放心说这是基督教医院神所设立的医院。当你们没有办法来的时候，我们愿意陪伴你的家人。也因为这样，我过去牧会的比亚外教会的青年，我也告诉他们说，我们在原乡其实看似城乡差距很大，但是我们有很多的恩典跟补助。我说我们的生命神给予我们很好，但是不是你们也可以为了主的缘故来医院来做志工，来陪伴这些病人，来唱歌给他们听。所以我们也串联了原乡的青年，就进到医院，这是去年年底的时候，让他们到医院来服务这些长辈。在医院有很多这种生命走到尽头，可能有很多来不及可以做的事情，但神却让我们在服事的当中，怎么样去察觉敏锐别人的需要。所以这张相片，其实是我们在探访这个个案母亲的时候，她才24岁。有一次在探访的过程，她说：“我的女儿今年要幼稚园毕业了，我没有办法参加她的毕业典礼，我好难过。”她这句话一说出来，被我们听到，我们就一起在医院里面帮她的女儿办毕业典礼，让她的妈妈为她戴上毕业的皇冠。当下让我们都非常的感动。原来服侍上帝能够为别人多走1里路，那是何等美好，何等见证，何等蒙恩的事。最后这张相片其实也是我们在中华院区有一个患者，因为他的女儿要结婚，但是医生告诉他，你等不到女儿结婚的日子。神就感动说，你能够为他们做什么？我们最后在这个叫做蓝恩花园哦，它其实是在我们交通车
后面一个地方蛮阴暗，平常不会有人去的地方，看似很没有生命力的地方，但最后我们把它布置，然后也让他的女儿提早在我们的医院举办婚礼，他的父亲亲自帮他戴上婚纱。婚礼完的隔1个礼拜，他的父亲就走了，但留下的就是对他们亲情之间一个更美好的见证。感谢上帝，我想今天阿月牧师要用我这种生命的故事来跟大家分享，是因为我知道我若不开口来见证这位爱我的上帝，可能真的很少有机会可以分享自己成长的经历。在这个第三个耶利米被上帝呼召的过程当中，他说了一个很重要的话，他说：“我把你该说的话放在你的口中。”上帝拣选一个人做他的仆人，不是要这个人来享受福利，而是要这个人为根除、种植、拆毁、重建工作的使者。那我相信神在每一个时代呼召他不同的使者。当我们成为他的仆人，我们能不能也在上帝所重用的过程当中，把他的话放在我们的口中，也勇敢的为爱、为公义荣耀上帝，也造福人群。我要再一次在这个地方说谢谢我们福堂教会的弟兄姐妹。5月的第1主日是玉山神学院奉献主日。回顾过去74年来，上帝如何保守看顾玉山神学院，也让我们在神的感动，透过国内外弟兄姐妹不断的爱护跟支持，让玉山神学院持续在他的爱中成长，培育更多像阿运牧师这样处境感觉是弱势，感觉是对未来没有希望的人，却因为在他的爱里面成为神所使用的器皿。我很喜欢高居民牧师，他是我们玉山神学院的前任院长，他也是一个非常有神学教育，是一个以身作则，一个很棒的仆人的牧者。我不忘记他曾经对玉神人跟对原住民宣教的过程当中所树立的这个根基，留下给予我们一个很重要的话语。他说，在我的信仰中，我的救主耶稣基督在世时是个没有枕头的地方。他背着整个人类的罪债，走完生命最后的旅程。那是一条艰辛、孤独、背弃的路，没有告别式，也没有太多送行。它是一种不求自我的尊荣，只求生命的付出，来造福人类的信仰。我相信这也是神学教育和教会很难去实践，但却是要我们努力去实践的一个信仰的真谛。回顾过去，高牧师他在离开前所说一个很重要的盼望的话语，他说：“但愿全体亲人朋友都能爱台湾、爱世界、爱正义、爱和平，来荣耀上帝，造福人类。”所以我在想，这位前任院长，他把玉山神学院努力打造成山上的花园。如果你没有去过，那里有100棵的樱花，非常的漂亮。除了提升，在这个玉山神学院当中，除了打造成山上的花园，也透过众弟兄姐妹的奉献跟爱戴，我们也建造了综合大楼，来提升教界跟社会的需要，可以举办灵修，也可以举办研讨会。那周边的环境也让我们透过大自然来享受上帝创造的奇妙。更重要，玉山神学院的神学教育更要努力推动成功，不必在我，只求一生实践基督信仰，在原住民的教会和台湾的社会里，成为一个容神一人的神学院。所以玉山神学院持续会以这种神学教育来教育上帝所需要的工人。5月，我们带着满怀感恩的心，以及对原住民神学教育的盼望，
那派人到各个教会去做请安报告。那再次恳求各教会持续的来支持爱护玉山神学院，让这个神学院也能够实践我们前院长高君明牧师所说的，让这个神学院成为一个荣耀上帝、造福人类的神学教育。最后，也恳请所有的弟兄姐妹在祷告中为这个神学院来祷告，共同为原住民的教育宣教来献心、来献金、来献力。透过神学院的人才培训，让这个神学院持续栽培更多在社会发生以及宣教事工神所重用、所呼召的器皿的仆人。我相信五饼二鱼是在上帝的手中，透过大家的奉献，转化对玉山神学院的祝福。也愿神祝福你们，谢谢你们为玉山神学院开放今天的时间，让我们来跟你们请安报告。愿上帝的恩典也祝福扩张这个教会的需要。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上帝，感谢你，将你的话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谢谢你，你的呼召不是突然，你看重我们每一个人生命的价值，你看重我们每一个人站在自己的职分上，为要建造福音宣教的工作。求你让我们彼此学习，相爱连结肢体，用生命见证基督。让我们彼此能在你的心里互相的带导跟关心，激励我们的生命更丰盛。奉主基督的名祷告，阿们。这是咱做伙来吟圣诗341首，341首来敬拜上帝的听。请咱起立吟全首。心流进西。
请坐，即时请咱准备来奉献。请坐，平安礼请曾牧师。咱真欢喜，上帝甲咱安排，今仔就有这个机会来听玉山新学院的纪念主日的礼拜。咱如果今仔日咱若无方便奉献，为着新学院奉献的人，恁会当，恁有感动，后礼拜恁会当搁再补奉献。咱有真侪奉献是拢用伫事工，但是有一种的奉献是用伫投资。三间新学院的新学教育，其实就是生命的投资。新学教育对正教会来讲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咱是为着将来教会的需要、传教者的养成，特别玉山新学院伊有占4成，咱1200间的台湾的教会，有4成的教会是原住民的教会。玉山新学院特别是栽培养原住民的传教者。这间学校特别是伫资源、师资顶悬，拢非常的欠缺。所以如果咱有感动的人，咱有缘会当继续关心奉献。咱感谢阿韵牧师今天带给我们一些分享，伊的生命的成长，咱就谢伊。咱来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祈祷，愿主的疼陪伴咱，愿主的疼带咱经过这届疫情。耶稣
听你，耶稣听你，耶稣听你，伫咱的一生中，伫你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耶稣永远听你，叫咱脱离黑暗的关系。脱离黑暗关系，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进入光明国度。哦，耶稣听你话求你，耶稣永远听你。阿门。完了后礼拜咱又个健康吼，大家拢健康来做礼拜。后礼拜应该是妇女的纪念主日，毋是纪念主日，妇女的主日嘛吼。咱妇女用足着心的祈祷甲准备吼，咱听候咱期待后礼拜咱搁再做伙来做礼拜。咱来祈祷，主啊，恳求你继续保守，互阮兄弟姊妹拢健康。感谢你，虽然有惊吓的疫情对阮的毋知影的即种的影响，但是阮犹原伫信心的中间得到上帝你的保守甲照顾。主保守阮后礼拜个见面，主保守阮后礼拜，阮的妇女会通伫教会内底来服侍荣耀上帝你的名。愿主你的平安甲所有阮的兄弟姊妹三甲弟弟，特别甲阮年长袂通伫阮中间做礼拜的兄弟姊妹同在。阮听见一个好消息，就是这个安养院、这个长照机构已经将近要开放，会通探访。愿求天父上帝保守，将这个关的门渐渐甲阮开，互你的平安入阮的中间。愿伫你的面前安尼祈祷，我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来为着这礼拜生日的人来祈祷，这礼拜生日的人应该拢无伫咱中间吼。咱来为着因，咱做伙来祈祷吼，咱做伙来祈祷。敢有这礼拜生日有来啊？恁要来头前做伙做祈祷的吗？咱做伙为着因来祈祷，好不好？咱做伙来祈祷。赐阮少年无伫阮中间的这6个生日的兄弟姊妹，愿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换手伫因的生命中间。主你是阮的依靠，是阮一切福分的源头。主，我要伫你面前将因交伫你的手中。愿主你用油抹伫因的头壳顶，互因的福杯得到充满。愿天父上帝你赏赐圣心，因带带领因，互因伫过来这礼拜每一天。虽然因无伫阮中间，但是因知教会咧为因祈祷。虽然因无伫阮中间，但是上帝你犹原用你的圣手来因带带领，赏赐你的圣神，互因智慧的心，通算数家己的年日。祝福阮做真实的基督徒，互因做一个敬虔的基督徒，伫因的每一日中间归荣光予天父上帝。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靠耶稣的圣名，阿门。咱来请师会来报告，请师会来报告。即时来报告。顶周的聚会请咱家己来看。本周的聚会祈祷会，拜三8点要伫礼拜堂，拜五家庭礼拜，一直暂停到5月初1。青少年团契嘛是暂停。查经班7点半要伫教育馆的2楼。圣工的服侍，后礼拜师会要请玉雪姊妹，领诗是妇女团契，苏琴请美秀姐妹，苏贤是美惠甲丽云姐妹，招待是妇女团契，爱餐嘛是暂停。新安宫的读冰叫甲每日的灵粮，请咱照咱听书表的进度来读。其他的交通，咱教会即马有设置迄个主日礼拜的直播系统。若是有身躯无爽快的，咱伫咧厝来参与礼拜。如果你若是有上网连线的问题，你会当甲义诊来联络，请伊来协助。搁一件的呼吁就是武汉肺炎疫情的期间，愿上帝保守大家，咱无必要尽量莫前往病院，常常祈祷毋免过头惊吓。
奉献的报告伫周报顶面，若是有错误，请咱会计人员来更正。第倒四项请咱为着台湾甲世界来度过即个武汉肺炎的期间来代祷，也为着咱中华中会50周年的事工来代祷。请咱也继续为着咱总会总干事林丰仲牧师伊的身体的康复来代祷，嘛为着咱家己教会身体欠咱以及你身边你知影伊身体有无爽快兄弟姊妹继续来为因代祷。请咱嘛继续为着咱教会青少年因伫学校的课业来代祷，嘛为着教会适婚青年的婚姻代祷。也继续为着咱的姊妹教会韩国妇人奇迹以及德克达雅来代祷。咱即时要做伙来吟上因的圣诗511首。吟诗煞，咱要请阿韵尤密牧师来祝祷，请咱起立吟全首。我们一起领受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无穷的慈爱与圣灵的感动，充满在福堂教会众弟兄姐妹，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请坐，麦道闭会。